阿离，你赶紧下楼，我来接你。怎么有点不像爸爸的声音？你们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之前后台啊就有一个外地的陌生号码申请成为监护人，阿离妈妈当时是拒绝了的，但是阿离还是接到奇怪的电话，明明是爸爸来电，但却不是爸爸的声音，真的是细思极恐。后来了解了一下，对方有可能是通过绑定码去绑定手表的监护人的，所以在外面的时候啊，千万不要把你的手表乱放或者借给陌生人，还有那种连视频电话都能用 AI 冒充的，更要小心啊！通话的时候注意看对方的眼睛是不是不眨眼的，如果你有点怀疑，可以让对方的手在自己的面前比划几下，看看这个脸啊是不是会变形的，一定要让孩子注意到这些细节，坏人的手段实在是防不胜防。